巴士好了没？等好久哦。我都晒黑了。对啊，没有，你本来就是黑的。喂，好不好？一起出来玩。大家出来玩。我们今天呢要去888，我们现在呢要先去买个菜，然后买个菜之后，我们再去888找菜主。找菜主，去菜园看有没有东西可以钓。对，所以我们就先到这个海口，反正就很常来的地方啦，然后来这里挑个小白虾。888挑战度很高。为什么？是因为今天天气我知道。天气今天蛮不错的啊。但还是很冷啊。如果我是鱼，我也不想出来。可是你已经在外面。我有外套啊，他们没外套。好，我先去买小白虾。对，先买小白虾。我们是要抓小还是中的？都要一点。那我们今天去那地方钓得到什么？龙胆。也有龙胆。有龙胆。有。这么少哦，哪够吃啊？你不会钓那么多啦。我们只开一支竿嘛。嗯。你要只开一只吗？开一支就够了。你觉得，与其2个人钓不到，不如1个人钓不到。与其2个人归，不如1个人归。你明明就是说不会钓那么多，但是你越捞越多，你是不是太看得起我了？够了。拖车哎！哦，拖车来了。我跟你讲个秘密，我来888没有钓好过。哦，真的假的啦？天哪，你这样我怎么好意思啊？又不是我钓。不然谁钓？我跟你讲，这个事情就是这样。我没有钓好过。对。我也不希望别人钓。哇，见不得别人好哎。对，所以就带你来888。好啊。来翻一下。你是老花眼。哎，你不要动啦。我只是。我跟你讲，绑线哦。最痛苦的事情就是你已经穿好了，结果它又掉。哎，你干嘛？你想干嘛？握得很紧。对啊，好幼稚哦，想给我把线抽掉。你要用几号钩今天？用那么小。4号应该够了。我上次来888送记者就是这样在绑线，绑完之后站起来，我腰就爆。那你等一下不要站起来好了。我那时候是不要站起来是怎样？他中鱼了哎！啊，我们这样是挡到你了。是大只的哦。哇！大哥都会一直让他卸。你连虾都不会让，我就是个，何况是让鱼。我就是个战斗士啊，女战神。大哥好强哦！应该很爽吧？好大！把你要带回去。怎么办啊？看他当时钓那些这么大只的。我跟你讲，如果是你钓到，一定拉不起来。我也觉得哎。他那个要一直让线。
可以去开单了。可以吗？对对对，好，就绑个扣就好。好，我们去开单吧。谢谢。到2:35。你量到很精准也不一定有。哎，你这么说也是哎。我们梦想没那么大啦，一开始先勾小一点。这太小了吧？我是鱼，我也不会想吃啊。那有人这里在勾螃蟹。我们先开湖，有啊，螃蟹就专门钓龙胆。什么叫我们先开湖？你的这句话意思是什么？OK。好。先求有，再求好，对不对？好哦。小蜜蜂哎，还有煎饺跟贡丸汤。对啊，煎饺哎，好想吃哦。没钓钓鱼还敢吃东西啊？我们边吃边钓，你们觉得怎么样？那你去买。那你要吃吗？打龟还敢吃东西哦？没关系啊，反正都会打龟，我们就就是打龟才要吃播啊。不然没画面是不是？是他一直讲到我很想买啊。那你帮我顾干哦。好，我要去买喽。锅汤、贡丸汤，赶快来买哦！我要一个蒸饺，手工蒸饺，还有萝卜蒸汤。饺，萝卜汤，怎么办？贡丸汤，赶快来买哦！早上才吃2个。手工蒸饺，手工蒸饺，蒸饺，融为一体了。贡丸汤，钓鱼啊！屁啦！你有什么啦？丢高啊！有搞啊！今天龟就不是我问题了。还野餐的嘛？耶！那我就来吃吃看它的蒸饺好了。直接变吃播。对啊。看起来很厉害耶！看看看，你早餐没吃吗？有啊。不对啊，他刚才在车上不是吃了1块鸡块吗？对啊，然后要吃2个汉堡。是鸡胸肉，什么鸡块？哎，有鱼啊，有鱼！没有别乱叫。哎，吃吧。加料哦。就说不加料了。我这才更大。厉害厉害。大哥，你勾什么饵啊？啊，勾什么饵？活虾，勾小只的吗？中尾的啦，是我们这种大小吗？比这大一点点。大一点。对啊，好厉害哦！运气运气啊！厉害。一共这鸭香的我们来，我们怎么都钓不到啊？运气运气啊！是哦。好猛哦！我们还是钓鲈鱼就好了。发了。我们2个最近运气都不是很好哎。只有最近吗？最近啊。怎么那么多红竿这么好钓啊？哎，人家都在钓红竿呐，我们都一直在抛竿呐。你什么时候要开湖啦？我也想啊。后面刚好那大哥说加油，我在等你开湖，等你开湖我才要钓。然后我就想说，那大哥你今天应该可以不用钓了。我浪很久了哎。我已经
半的时间过去了。快乐的时光总是过得特别快。OK 啊，1个半小时，我们后面如果大爆发，来一支红干赚，是不是？我是不太信啊，已读不回，真的，我不知道怎么回他，你知道吗？好尬哦。自己收场好不好？你要不要吃香肠？烤香肠来了。等一下再去吃啊。你要吃烤香肠吗？不要。你要吃吗？你这是来野餐的。好，那我帮你买。我们没有，我们换个位置啊。好无聊哎。我们换去那个地方。那我去买烤香肠。啊，你买烤香肠。走吧。今天搬东西。哎呦，钓鱼就是这样嘛，轻轻松松，我们钓的就是生活。我要2只。啊。下次来什么就吃什么就对了。吃香肠就是要被蒜头。对。这应该地球。来。有吗？找到了，耶！我找到地球了。找对啦。我钓到了。没打龟了，没打龟了。有啦，我觉得他今天抛竿进步很多。不知道抛几次。你还有7分钟哎。一只下课鱼应该没问题吧？你已经绕了大半个鱼池，众望所归啊！你所亏钱没有出来。对，钓鱼的酷吐什么吐？不够凶，人要比鱼凶，你懂不懂？摆出一个凶的姿势。不够凶，你是吉娃娃？再凶一点。吉娃娃有像，再凶一点。今天任务是来验证龟仙是否没有来学习抛竿的，花2000多块来学抛竿，可以。可以啦，学费该缴还是要缴啦。没有，你今天不是来钓鱼的、啊，你来野餐的、啊。我今天来喝下午茶的，出来晒晒太阳，不然都快发霉了。好啦，我们今天呢，今天我们画面也够多了吧？钓中鱼了！哇，人家都钓得到。你刚刚在这边多久？不知道哎，为什么呢？这就是 OK。哇 ，OK， 大哥，你的水深多少啊？拖底啊，一样啊，都已经把那个下面的海草都拖起来了。哎呀，没事，钓鱼这种事情哦，不用得失心太重，毕竟这种东西，这种休闲运动，其实呢跟运气的成分多少是有点关联的。开始。你在讲这个画面，然后旁边那个大哥在捞。没关系啦，已经见怪不怪，都习惯了。跟龟仙人出来，你们以为成绩会多好？又夸张哦！一定是这个例如卷线器的关系。这个卷线器谁的？热狗。对吧？我们为什么要跟龟仙借例如？然后又跟龟仙人出来，龟上加龟，再加个龟仙女，啊，这不龟才奇怪嘞！真的？真的什么？还有一个摄影师专门拍龟的。对，
我们刚刚在旁边已经掉眼屎了，奶哥在旁边已经是挂机的状态。好了，那我们今天影片呢就到这里。我相信观众们也见怪不怪了，毕竟也不是第一次归，众望所归，乌龟的龟。那我们今天影片就到这里了，喜欢我们的影片，记得帮我开启小叮当。喜欢正义打龟的记得开小铃铛。下一次不归了。订阅、点击小叮当，还有分享。那我们就下次影片见了，大家拜拜。拜拜，龟起来。别再归了，烦的。